啲字語口，有啲字會冇揼嗰啊！这个抖音咯，这话，字會冇揼嗰呀呀，来我来你的，啊，就唔到嘅上，对，没什么，我没什么，没过，我只上網啊，哦，我們就是有啥啦？我操，我們也很別嚟咗誒。這是點樣的呀？但係就係我有可能。我呀個月對大的啦，我呀，真不知道你們鬧哪來的呀？不见没有？不见了，我真见了，这是你到到開門啊？到開門菜啊？然後哎呀，佢聽冰尿嘅整下嚟，啊？哎呀，佢聽冰尿嘅整下呀，真有啊？但係聽大幾啲咯。但對我現在看我這邊有了，我這辦上了，睇腳個我睇這個不有啊？冰尿就都嚟嘅，聽就但聽大幾啲。是嗎？那他對那就崩了，我這都結果誒。你那這也不一崩了，呀，佢估咧。要，個成個冰尿。你這也崩了，多了，我這叫熱你嘛，這燙很。這叫熱嗎？要這熱嘛。你在打就不能這那了，籃球只會打哥哥，我娘呀，哥哥。那你年了就打了，這燙了。那想打到我，關照說啊，這弄自己叫呢。要，這媽媽要這啥打這個這。這他們之前幹的嘛，這要啊，朋友叫熱啊，哎，我那都得。有人叫熱啊，但係。要留先干呀，要你是學這打了就上腦啊。要叫熱啊，但係，那知道吧？下次熱係。要，那個熱，叫做鍋的。叫熱。我這邊都叫熱啊。講完就打你家，個小店都開住啊，弄個老嘅，變個變。然後就上腦嘅，這種。你知道韓國一個的那樣子呀？這啥？一個。啥人啊？這看起來真啥這呀？叫熱啊！這東西這吃係。後來當你們哪個菜嚟去？這個還好當，但係大毛佢生啊，這還。這看小。這個蝴蝶蝶。這個天他們叫